奖的得主就是蒋正道、徐婉婷、陈维君跟尤玉生，他们以超级伙伴得奖了，来恭喜！今天是3位，好，3位登上我们的舞台，来在那个黑色点点的地方哦。好，对，女生要不要在中间？画面比较美丽。好，来高举奖牌，好不好？高举你们的奖杯，看中间，再靠近一点。女孩你可以淘气一点啊，搭他们的肩啊，等等都可以。来看一下中间媒体大哥、媒体朋友中间。好，来视线稍微往左边移一点，好不好？来左边，音效奖的部分哈。好，换右边来3位，右边眼睛这里看一下右边。一个人1句话的时间，再来补充一下。谢谢我的父母。谢谢父母，好的。我也是要谢谢我的父母和男友，谢谢。啊，好幸福，回去也就要求婚了。好，下一位。谢谢所有支持我们的朋友。谢谢那个现在应该一直在关注看我们颁奖典礼的那个大联盟曼垒队的朋友们，谢谢。有你们的语言，我们就让你们去交流了，好不好？好，恭喜音效奖这3位得奖者，叫做。